推手推的是什么呢？是我们皮肉啊，这个接触点的触觉神经反应。추수가 뭐냐면 저희 몸에 각 피부라 예, 그 피부에 있는 그 촉각 신경을 수련하는 거다就是这样还有推多少对吧 예, 밀어보십시오. 是不是？是不是觉得很无奈，推不动了？啊，你看，他一推我就要知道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，你看，啊，你看，是不是？对吧？啊，你看，方向很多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所以我们在搭接手当中就是这个道理。 当对方推我的时候，你看，哎，这完了，손을해도안된것같은这样去，当他有力，没关系，有力，你看，你看，自己就跑了吧，对不对？这个不是拿手抓，是这个接触点把对方带走。